这位从广州来的粉丝答应带小朋友到长隆游乐园游玩，想尝试一下大摆锤是什么感觉。没想到刚下高速不久，车子就趴窝了，赶紧联系 S 店，S 店报价16000一条，车主哪里受得了？于是联系我们，把车子开过来先放着修。说起来大哥也机智，之前刷到看我们维修减震器挺专业，于是顺手点了关注加收藏，没想到今天用上了。视频都看到这了，不妨点赞收藏起来，以防日后有需要找不到。师傅替换掉一些易损件，涂抹润滑脂，再把减震组装起来，一波操作起码给粉丝省了万把块。最后定位充气打压，完美修复，当天修好当天交车。